子还在，不是，威力还在。我操，老鼠洞也没开过。当你卧底开局下辐射，结果看到辐射区的箱子都没开过，你会感到害怕还是惊喜？这一把扶贫的号主是黑衣军，不说多富裕吧，仓库满当当也是有的。不拿号主的一针一线，直接卧底开始。这把出生在船厂，当卧底第一件事是干啥？那肯定是先去附近的商店逛一下，看看有啥能购买的物资，等空投落下就去抢一手。哎呀，消费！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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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吃饱了！啊，牛头！被空投挡住了，快跑！可恶的空投，既然还帮了一下刘涛，空投已经无望，那就只能转头下辐射去。最讨厌这种穿着牛套在外面瞎晃的，你说说。哦耶！听一下，万一他刚好过来呢？现在老鼠药不喝了，省着等会儿喝。这个箱子居然不开，我操，矿没开！他不会在主楼吧？啊，他不会走了吧？啊，哎，箱子还在，瓦特阿 U 都赢啊！啊，不是，威力还在，他不会死了吧？不是，正好封掉了。那盒子呢？我这把全没开过。此时对局时间已经是15分钟，右眼看左边，没想到底下的箱子也没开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正在疑惑之时，脸上一个盒子给出了答案。这辐射区确实是有来过人的，而盒子也已经被舔过了，但就这样还是无法解释为啥辐射区的箱子都没开。为了追寻答案，皮皮前往了鼠鼠洞。一般这种情况只有一个解释，那就是敌人同归于尽了。我操，老鼠洞也没开过。皮皮的视力是真好，大老远就看到了箱子。这要是手机的话，视野太小，建模也看不清，不走到脸上根本看不到箱子。不仅是打游戏，刷视频看直播也不得劲。为了观看到大屏原画的皮皮直播，我特意下载了抖音电脑版。大屏看游戏直播刷抖音更爽更高清，还有小窗模式，工作娱乐两不误。下载抖音电脑客户端，还可以免费设置颜值博主专属动态壁纸。快用你的电脑下载抖音电脑版吧。鼠鼠洞也没同归盒子，那楼梯口呢？啊，这边都没开过。不管了，直接开炫了。我的这个天天，这还捡不下了，怎么书包也没有？豹女也不太行了，闹鬼了。又邻居，咱把主楼的编排屋开了再说。9分钟了，再去找折耳根借个书包。折耳根他可能给我们报个5级书包。不然你要卸皮了。紧张紧张。哎呦哎呦哎呦哎！非常的考验耐心。7分钟，差不多。太香了！我勒个豆豆啊！服了，再死了我真的。心脏会爆炸的。瓜子鸡，要把这些便宜的丢了。瓜子鸡都有了，金枪瓜子鸡，镜头。咱们正常打是，哎呦，完了，这个豹女没有甲。金条341升500万。难度有点大，你看这个矿，这不是跟我们对着干吗？